常職員來眾位晨運，香港境內男女孤魂神魂，避無並遊，只有福主人臨。大過回家的家事事順境，災非不侵百病不染，頭頭正義改禍為長。眾人大吉大利，一念天空，人雲共鑑，周歸為大中華國人士。關於香港某國家國父領養軍團，來於本處常直元節壇言道修建，超優法事功德一行，法事滿堂前有道，良番化網水陸超優，澤福保安利太形象，功德事，共恩信事。李偉雄、張國偉、鄭嘉琪，常直園有限公司本院評。今有何國輝合家何思敏、黎佩華、蔡健恩何賢明、何卓宇何卓飛、關桂潮、黎明詩、黎冰珍、張鏡輝合家香港生命控股有限公司及因生命有限公司何思敏、關月娥、譚佩敏、張積健、建華、郭玉輝、何梁建華、陳可欣、陳思樂、黎浩山、任煥明、何小玉、戴玉田、李桂蓮、何詠儀、何心軒、雷婉婷合家、劉少麟、何雲光、蘇秀琪、周運平、梁寶珍、陳美華、游少玲、張海欣、杜玉兒、楊子琪、高耀全、謝建兵、李偉學合家、鄺文豪、黃嘉麗、陳海雲、姚巧琪、劉大業、許偉謙、彭嘉華、郭思銘、曾佩碧合家、蔡奕達、陳燕玲、林志勇、黃佩芝、梁家豪合家、梁兆文合家、何樂君合家、藍燕芬、張光華合家、黎梅英合家、何少容合家、楊海邦、李家駒合家、李偉超、黃少良合家、陳潔榮合家、譚思銘、蘇嘉琪、蔡美儀、劉少麟、何錦堂、李明成、梁家健、李元橋、賴翠儀、何佩儀、陳嘉嘉、曾賢敏、劉達明、江惠芳、劉永雄、劉麗瑩、劉美寶、劉美欣、捐親債主、天許望女士、梁敏儀、周建朗、黎素卿、周永娟、中山裕晴、國際運貨有限公司、夢飛行製作有限公司、陸德信市直美國人男女老少人等，近並單程大光天監、前清信旦、新逢盛世製耀昌龍錦天地以新城和三方而密友，招因有志介福方來言調信等，節到時為念彼無風寂寂皆有味道孤魂，香海茫茫起無飢寒濟怕古雨怪風而有感，雲煙濕度以無煙之防本月得日，來於大埔純直園無修建，超優法事功德法事一行，中等虔誠一心，無修轉善，僅集於本月今日設棚修建，其福之復原生原石磬之惠集於人間十極垂池，方長和於地府，因光足地合行男女，春光夏太秋得冬長，男少人等，男天百福女立超長，星根光彩紅雲噴衝，周年皇上世貴平安，財郵大展金帛營商，災非不侵丙到無侵觸業，不盡食福有餘，凡在宮中全都具備，貴
福願之人無礙，大德有龍福同五體團，意合成，同鑑一心而歸命，富龍修高善功，必當歸依三寶。若不歸依三寶善功，無可以為憑。無三寶者，乃道經師三寶也。天上人間皆恭敬，神等虔誠歸依十方。君下心下平下